终于来了。 Pi Network 在2024年开放主网。小轩，我之前在这部影片中邀请大家跟 Pi Network 项目方建议 Pi Network 在明年内开放主网，让我们 Pi 社区共同努力，希望通过我们的声音 Pi Network 能够在2024年开放主网。而在2023年12月28日，派项目方这里说，非常高兴地向大家宣布，我们计划在2024年进入主网的开放网络阶段。大家好，我叫小轩，今天的视频我会详细解说这次 Pi Network 主页更新的内容，然后我们一起来了解2024年开放主网的三个关键条件，并分享一下我的看法和观点。在正式开始视频之前，老观众们能否先点个赞呢？新朋友们，如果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以便及时收到我的更新通知。好的，我们现在就开始今天的内容吧。首先，派项目方这里说，非常高兴地向大家宣布，我们计划在2024年进入主网的开放网络阶段。当然，前提是我们能够满足以下三个关键条件。不过，大家要请注意，具体的日期还没确定，因为这取决于许多因素，而这三个关键条件取决于派先锋、社区开发者和核心团队的集体努力，同时也受到一些我们无法掌控的外部因素的影响。这些条件基于 Pi Network 的长期目标和战略，同时也考虑到在2024年内实现这些目标的可行性。那么现在，让我们一起来深入了解这三个条件是如何与我们每一位 Pi 用户、社区成员以及核心团队共同努力息息相关的。首先，派项目方需要大家的积极参与和支持，因为这是实现 Pi Network 长期目标的关键一环。我们作为 Pi Network 的先锋或成员，我们的努力和贡献就是推动 Pi Network 前进的引擎，所以我们 Pi 社区的努力和贡献是不可或缺的。因为 Pi 项目方期望通过大家的共同努力，共同打造一个强大的社区，为 Pi Network 的繁荣奠定坚实基础。其次，派社区开发者的创造力和技术才能也是不可或缺的条件之一。派项目方鼓励每一位有志于 Pi Network 成功的开发者积极参与，共同探索更多创新性的解决方案，为 Pi Network 的开放网络做出卓越贡献。最后，核心团队将与大家携手合作，共同应对外部因素的挑战。派项目方知道有些因素是我们无法预测和干预的，但派项目方这里说，他们承诺会全力以赴，确保 Pi Network 的开放网络计划在2024年如期实现。总的来说，要想 Pi Network 可以在2024年开放主网，那么就需要每一个 Pi 用户、社区成员和核心团队的共同的努力、积极参与和贡献。那接下来，我们一起来了解2024年开放网络的三个关键条件。只要完成这三个条件，就可以开放主网了。首先，第一个条件要求完成在技术、产品、业务和法律方面的一系列开放网络准备工作，保持与 Pi Network 一贯战略的一致性。然后，在今天发布的 V2 路线图中，我们可以找到这些准备工作在技术和产品方面的大部分重要节点。当然啦，其中一些因为安全原因，或者涉及未来发布的隐秘项目而没有在路线图中列出。不过别担心，后续版本会进行更新，所以今天发布的第二版本路线图会在后期进行补充和完善，里程碑的状态也将在整个年份持续更新。小轩，我之后也会做一期影片来跟大家分享这个部分。 OK， 那目前来看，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而这个条件的完成主要由核心团队来推动。那么对于这个条件，小轩，我想给大家解释一下，就好比 Pi Network 正在为一场大型派对做准备，不仅包括技术更新和产品升级，还有涉及业务和法律方面的各种工作。而 Pi 核心团队一直在积极努力，确保所有工作都按照 Pi Network 一贯的战略方向有条不紊地进行着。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比作是在为一场盛大的派对做准备，需要考虑到音响、灯光、食物、饮料以及各种各样的法律规定，确保一切都妥妥帖帖。目前来看，派核心团队的准备工作进行得非常顺利，所以我们可以期待在2024年迎来 Pi Network 开放网络的时刻。 OK， 接下来我们将深入了解 Pi Network 关于2024年开放主网的第二个关键条件。这个条件涉及到 KYC 迁移 Pi 币到主网和实用性创建的目标，
听起来挺高大上的，但小轩我会用最通俗易懂的方式给大家解释。首先，这个条件和派核心团队去年12月发布的派白皮书中更新的路线图有关，目标是在主网区块链上达到关键质量的 KYC 身份验证的先锋数量，并在派生态系统中创造派加密货币的多样化实用性。这些目标对于开放主网和 Pi Network 生态系统的成功至关重要，符合 Pi 构建全球最具包容性点对点生态系统和在线体验的愿景。那么，为了更具体地说明这些封闭网络目标意味着什么， Pi 项目方设定了一些具体的里程碑，以满足社区的要求，并考虑到社区在2024年内实现这些目标的可行性。那么首先是 KYC，派核心团队的目标是在主网上达到一个关键质量的已验证身份的先锋数量，这对于确保网络的可信度至关重要，就好比我们在现实生活中需要身份证一样。那目前的数据是800万通过 KYC 验证的先锋，包括完全和暂时通过 KYC 验证的，而派项目方希望 KYC 的目标是1500万的派用户通过 KYC 验证，包括完全和暂时通过 KYC 验证的。如果您已经提交了 KYC 申请并在等待着结果的，可以去看一看这部影片哦。那如果您还没进行 KYC 或不能进行 KYC 的话，可以观看这两部影片以了解更多哟。那么其次是迁移，也就是确保用户能够平稳迁移到主网，避免数据丢失或其他问题。就好比我们在换房子时要确保家里的一切都能顺利过渡。那么目前成功迁移 Pi 币到主网钱包的 Pi 先锋有390万，而 Pi 项目方希望迁移的目标数量是1000万的先锋。然后最后是实用性创建，这是确保 Pi 加密货币在 Pi 生态系统中有各种各样的实际用途，比如支付、交易等。这样一来， Pi 币不仅仅是一个数字资产，更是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那么目前初步认定符合标准的 Pi 应用程序有40个，而 Pi 项目方希望有100个真正实用的 Pi 应用程序，而且他们要在主网上运行或者准备好运行，符合 Pi 平台政策，解决 Pi 生态系统的真实需求。而且要是一个独特的应用程序，不是简单的演示应用程序或其他 Pi 应用程序的未修改克隆。这就像是我们的 Pi 应用商店要上线一批新的实用工具，让我们的 Pi 生活更加方便。虽然有很多 Pi 应用程序在测试网上或符合一部分标准，但在未来的一年中可以进一步改进以达到标准。那么这个条件的实现将主要由社区去推动，而 Pi 核心团队将继续提供技术和产品支持。但要实现 KYC 和迁移的目标，就需要社区通过去中心化的努力，让更多的先驱者参与、重新参与、申请、验证并通过 KYC 过程，并完成我们的主网要点来进行迁移 Pi 币到我们的主网 Pi 钱包。实用性目标则依赖于社区开发者，他们在核心团队的技术、产品、设计、计划和指导支持下，遵循 Pi 政策构建和推出 Pi 应用程序。总体来说，这些条件就好比我们在游戏中完成任务一样，需要通过一系列的步骤和目标，确保 Pi Network 的开放网络能够顺利实现。那小轩，我希望这样的解释能够让大家更简单的理解。接下来我们来聊一聊开放主网的第三个条件，这个条件是如何保护我们的 Pi 家族免受外部环境的干扰。简单来说，就是世界上发生的一些大事会对货币产生影响，而 Pi 也不例外。虽然 Pi 核心团队不能控制世界上发生的事情，但他们可以掌控他们的计划，并不会因为鲁莽的举动而危及社区的努力和奉献精神。因此开放主网的时机需要考虑到这些全球因素，这些因素超出核心团队或 Pi 社区的控制范围。那么这些因素包括宏观经济危机、不利的法律或监管变化、行业不确定性、流行病、战争以及其他许多无法预测、无法控制、无法预见的外部因素。这些因素可能对开放主网的启动产生不利影响，就像我们在筹备一场盛大的派对，但我们需要确保天气晴朗、风和日丽。这个条件是在提醒派核心团队，虽然派核心团队也很想早点开启开放主网的新篇章，但他们也需要谨慎行事，不让突发状况影响到派项目方的计划。因此大家可以把这想象成一场充满冒险的全球旅行，
无论外面发生了什么，派项目方都会保持冷静，保护好我们的派家族。有些人可能会说，宏观经济危机、不利的法律或监管变化、行业不确定性、流行病、战争如何对 PI Network 产生各种影响呢？首先我们来说宏观经济危机。宏观经济问题可能导致社会动荡和不安，因为经济不稳定可能导致货币贬值、通货膨胀，这可能对 PI Network 社区的稳定性和发展产生影响。用户可能更关注基本需求，而不是参与新兴的数字货币生态系统，那这样就可能会影响 PI 的采用和交易。再来是法律或监管变化，因为不利的法规变化可能对 PI Network 的合法性和可操作性产生负面影响，这可能包括加强的身份验证要求、加密货币管制等，影响 PI 的发展和用户参与。小轩，我这里举个例子，如果有国家或地区出台了更加严格的身份验证法规，可能会对 PI 的用户验证流程产生影响，需要我们在身份验证方面做出相应的调整，以符合法规要求。另外，加密货币的法规也是一个敏感的话题，如果有新的法规要求或者加密货币受到更加严格的监管，可能会对 PI 的运营和用户参与产生一些制约。总的来说，法律和监管的变化是一个需要我们密切关注的因素。 PI 团队也会根据实际情况做出相应的调整，以确保 PI Network 的合法性和用户体验不受到太大的影响。希望大家能够理解，这也是我们在这个数字时代需要面对的一些挑战。而 PI 项目方实施 KYC 正是为了遵守法规和监管要求，确保 PI Network 的合法性和用户参与的可持续性。然后是行业不确定性，特别是与加密货币和区块链技术相关的法规和标准的不断变化，而且法规和标准可能因国家或地区的政策调整而频繁变化，这种不确定性可能导致投资者和用户变得更加谨慎，因为他们需要面对不断变化的法规环境和市场条件。对于 PI Network 来说，这种行业不确定性可能会影响其市场表现和用户采用率，投资者和用户可能会观望，等待行业的法规情况更加明朗或者更加稳定才做出决策。总体而言，行业不确定性是数字货币领域普遍面临的挑战之一，而 PI Network 会努力适应这种变化，以确保项目的可持续发展和用户的信任。还有就是流行病，类似 COVID-19 这样的全球性流行病可能导致经济不景气、社交活动的减少，对 PI Network 用户之间的社区建设和互动产生负面影响。而且战争武装冲突可能导致经济不稳定、政治动荡，影响 PI 作为一种数字资产的流通和使用。在这些不可预测的外部因素中， PI Network 的核心团队和社区将需要灵活应对，采取措施来减缓可能的负面影响，同时保持对 PI Network 的长远愿景的忠诚。这三个条件将成为确定开放主网启动时机的关键因素。他们希望在2024年内通过大家的去中心化努力，并在没有不利的不可控制外部因素的情况下实现这些条件。如果这些条件不能满足，那么可能会推迟开放主网，以确保对所有先锋进行更成功的过渡。总体而言，关于开放主网的启动和时机的决定将会最好的服务 PI 的愿景、社区和网络。 PI 项目方明白，这一公告将在 PI 社区内引发欢呼和兴奋，因此希望每一位先锋都能自发的努力实现上述目标，大家一同度过一个美好的年末假期季节，并利用这些信息真正参与到 PI 和社区中，共同努力朝着2024年的开放网络迈进。当小轩我看到 PI Network 发布的第二版路线图时，非常的惊喜和兴奋，因为这个消息确实令人振奋，尤其是2024年启动开放主网的计划。让我们一起深入了解这些制定的目标，他们提出的100个应用和1500万 KYC 先锋的目标确实是一个巨大的挑战，需要全体社区的共同努力和创造力，发展出100个真实的应用，并确保他们符合一系列条件，的确需要社区成员们发挥出自己的创意和积极性，同时要在 PI 生态系统中获得1500万通过 KYC 认证的先锋也是一项不小的任务，这需要大家的积极参与和支持，以确保 PI Network 拥有一个庞大而健康的用户基础。 KYC 认证作为网络安全和合规的一部分，也是确保 PI Network 成功启动的关键因素之一。
最后，小轩，我想问派友们一个问题，你认为我们能在2024年成功开放主网吗？小轩，我认为虽然派项目方提到了需要完成三个条件，但至少派项目方已经表示他们计划在2024年开放主网，而且很大的可能性派 Network 会在2024年开放主网。无论结果如何，我们都期待着在这个激动人心的数字旅程中见证 Pi Network 的不断成长与发展，所以让我们携手共进，共同创造一个更加繁荣的 Pi Network 未来。对于为什么小轩我认为 Pi Network 很大可能在2024年开放主网，小轩我之后会再做影片跟大家分享。 OK， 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里了，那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拜拜。